恩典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恩典里面。这一段我们都在分享耶稣基督为我们受死，然后进入到复活，这是多荣耀的一个恩典。7日第1日，也就是主日，礼拜天的清晨，耶稣为我们复活。圣经上记载在有关于耶稣复活的这个段落，有很多很精彩而且是非常重要的记载。耶稣向门徒，也向许多他所爱和爱他的人显现。中间有一个是抹大拉的玛利亚。当耶稣向他显现的时候，显然这个人跟耶稣有一个很深的爱的关系。而在那个爱的关系里面，他看到耶稣被钉死在那里，他的心中充满着忧伤。当他在忧伤不断的哭泣的时候，有一件事情发生了，就是他来到那个墓园，发现耶稣的身体不在那里了，然后他就到处去找。耶稣向他显现的时候，他以为耶稣是看园的人，所以他对着耶稣找耶稣。他向着耶稣说：如果你知道谁把我们夫子的身体拿走，你赶快告诉我。他对着耶稣找耶稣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个忧伤使他的眼睛被蒙蔽，以至于他根本看不见耶稣。忧伤蒙蔽了人的眼睛。我觉得在抹大拉玛利亚身上，我自己也学一个很重要的功课。你知道，当一些重要的事情或者是一些混乱、一些困难临到的时候，仇敌也常常利用忧伤使我们的眼睛被蒙蔽，一直伤心，一直伤心到一个地步，即便今天这一位带着荣耀盼望的主站在我的面前，我却让我自己的眼光一直陷在忧伤里面。我在预备今天的恩典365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自己有很多的反省，有很多的回想。在我过去很多的人生当中，我让我自己一直陷在那个忧愁里面、烦恼里面，以至于越来越不快乐。其实不是神没有出路，不是神不愿意接管，是我允许撒旦让我一直陷在忧伤里面。我好喜欢的一首歌，那首歌说：多少平安屡屡失去，多少痛苦白白受。上帝没有定规你我一直陷在那个不平安、不喜乐、忧伤、眼泪里面。是的，环境里面的确都会有一些困难，但是在最深的困难里面，主仍然与我们同在，因为他是以马内利的神。但是不要让忧伤蒙住了我眼睛，我看到的永远都是那些让我忧伤的困难、软弱、难处，却看不见带给我盼望的这一位复活的主。耶稣已经复活了，不要容许撒旦把我一直陷在那个忧伤里面。我有一个特别的感动要为你祷告，主要我为的一些现在正在忧伤里面的人，主要照我们自己的本身这个血肉之躯，我们承认遇到的困难、遇到的难处、遇到的环境，我们真的就是会忧伤。但是我求主帮助我们，你好像当初对抹大拉的玛利亚一样，你叫他一下，让他转过来。他一转过来，那个不只是身体转过来，是灵里面转过来，不再看问题，乃看这一位复活的主，就有盼望了。求你向我们的心说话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我祷告，我求耶稣今天透过这一集的恩典365，好像当年叫抹大拉玛利亚一样，也叫你的名字，叫我说：寇绍恩，不要再陷在忧伤里面了，看一看我这一位复活，胜过死亡、胜过疾病、胜过罪、胜过难处的这一位主已经复活了，你的救赎主活着。
美的救主，我仰望你面，你圣洁真光充满我生命，我找到自己，在你救恩计划里，我愿用我全心，用我全力来荣耀你，荣美的救主，我仰望你面，你圣洁真光充满我生命，我找到自己，在你救恩计划里，我愿用我全心，用我全力来荣耀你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，你给我温暖的拥抱，我只想永远爱着你，紧紧跟随你，我一生因你而微笑，当你的灵将我环绕，我只想永远做伙计，一生服侍你，我的主。荣美的救主，我仰望你面，你圣洁真光充满我生命，我找到自己，在你救恩计划里，我愿用我全心，用我全力来荣耀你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，你给我温暖的拥抱，我只想永远爱着你，紧紧跟随你，我一生因你而微笑，当你的灵将我环绕，我献上自己做伙计，一生服侍你，我的主，没有任何事物能改变我决定，或改变我的心。当你用爱触摸我空虚的生命，我已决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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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不离开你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，你给我温暖的拥抱，我只想永远爱着你，紧紧跟随你，我一生因你而微笑，当你的灵将我环绕，我献上自己做伙计，一生服侍你，我的主。